大家好，如果你跟我一样仍然有在使用 WordPress 网站来撰写你的部落格文章的话，我推荐你使用 Obsidian WordPress 这一个外挂，透过它就能够把 Obsidian 的笔记直接传送给 WordPress 来接收，这样子就能够直接把 Obsidian 当作 WordPress 的编辑器，同时就可以按一个按键就直接把你的笔记内容输出到 WordPress 里面来当作一篇文章来发表。那以下就来介绍 WordPress 这个外挂要怎么来使用 WordPress 外挂，已经在第三方外挂里面可以搜寻到了，你只要搜寻到并且直接安装它就可以了。那首先第一个我们要来先做外挂的设定，在 WordPress 里面可以来做下面这些设定，首先是你要输入你的 WordPress 网站的网址，接着再来指定你的 API 的类型，这个 API 的类型呢有两种，就是 XML-RPC 跟 REST API， 有这两种，我只测试过 XML-RPC 这一个API 的类型。那另外这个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请自己来尝试看看。接着是不是要在侧边栏显示 WordPress 的图示，还有预设的文章的状态是什么，这边它有两个状态，草稿状态跟直接发布的文章的状态。我会建议大家先用这个 Drift， 因为这个外挂虽然很方便，但是它有一些 WordPress 的栏位还是没有提供出来，比如说标签或者是不是允许留言这一些选项，它没有办法在选项里面来做设定，因此我还是必须到后台去做这一些基本的维护，因此我会建议直接用草稿的形式会比较好，这样子不必把一个栏位没有完整设定好的文章就直接公布到你的 WordPress 的网站上面。我们只要做了这个设定以后，就可以来针对你的笔记就可以直接把它给传送给 WordPress 网站了。那在直接做传送之前可以先做一个测试，只要在你的网址后面加上斜线 xmlrpc.php， 要看到你的网页有出现一个正常的一个讯息显示，才表示说你的 WordPress 已经启用了 XML-RPC API 的界面，这样子才有办法来使用这一个外挂。那这个请大家要事先先测试一下，如果已经验证过我确实是可以使用 XML-RPC 这个 API 的格式的话，就可以直接来做这个传送来做测试看看。只要你的文章写好以后，首先你要确定你目前是属于编辑状态，在编辑状态下面，在命令面板上面只要输入 WordPress， 你就可以找到它的命令，就可以直接用 WordPress 的 Publish Current Document 点击一下，它就会出现登录的一个对话窗，在这边就是把你的账号跟密码给输入进去，并且再按下 Login。在这边呢，你可以来变更你的文章的状态，因为刚刚是选成草稿，所以它这边会是 draft， 然后接着呢分类，那这个是你 WordPress 网站上面的分类，它会全部帮你下载下来，然后在这边选好分类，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一个呢是 Markdown， 它会照英文的顺序来排列，点击好以后呢，你直接再点击这个 Publish， 它就会把你目前编辑中的笔记发送到你的 WordPress 的网站上面。我们进来看一下我的后台，这个是我的后台，重新整理一下。好，我们会看到这边有一篇 OBS 93，先前我已经有 publish 过一篇了，这个是刚刚发布出来的，点击编辑，然后在这个编辑里面，根据你自己的需要，你再去变更需要的一些设定，比如说我的图片，把它改成 Obsidian 的图片，然后接着标签也要直接输入进来，还有这边需要变更标题的名称，如果确定没有问题以后，就直接点击发布，那么这一篇文章就发布出去了。这个就是使用 WordPress 这一个外挂可以很简单的做这样子的一个整合，可以说非常的简单，但是这边有几个小问题提出来跟大家做一个分享。我有碰过我的文章的程式码区块里面有两个百分号会造成一个400 bear request 的错误，那我把这两个百分号的拿掉以后，文章就可以正常的发布，那这个不晓得是 WordPress 这边的问题还是外挂上面的某些状况造成。那另外我在使用上面碰到了两个小小的困扰，第一个就是因为我有启用 Linter 这一个外挂，那 Linter 外挂呢会自动把每一篇笔记的上面都加上 YAML 区，因此我的笔记会有 YAML 区，但是 WordPress 外挂它目前是把整篇文章的内容整个通通产生到编辑区里面，就是我这个输入的后台这个文章的整个区域它会整个输出，但是我会希望我的 YAML 区不要输出，那这个目前它并没有选项可以让我们来做控制，所以我自己稍微改了一下它的 JavaScript 的档案，我自己把开头的部分给过滤掉，因为我的一级标题其实是文章的标题，我也不希望整个变成文章
章的内容。那目前这两个困扰我已经都有提了修改的需求，那希望作者有时间的话能够研究看看是不是很快可以增加出勾选的选项，可以让我们自己来做设定。那么这个就是今天提到的跟 WordPress 整合的很方便的一个外挂，那透过它我就可以把 Obsidian 当做 WordPress 的编辑器了。那这样子在 Obsidian 里面编辑好的程式可以按一个按键或者是点击一个图示马上就发布到 WordPress 的网站上面，可以说是非常的方便。今天就介绍 WordPress 的外挂，那如果你觉得我介绍的内容对你有帮助的话，也请大家尽量订阅我的频道，按赞分享，谢谢各位。